你哋希望将我拉到好似你哋一样低嘅水平，咁样做公平咩？只要争议存在，多于一把声音，公义就会存在。我就要做一个堂堂正正嘅警察。滚！睇下你系咪咩时候都可以作出正确嘅决定，永远唔会犯错。人最痛苦嘅唔系死亡，系后悔。